规工人咧食，食饱就来困。义务对伊讲，面拢真大张，厝内无够大，家己爱起厝。三只肥卒卒，巴肚圆滚滚，行路喊脚床，起厝山爬流。大地上爱困起一间稻草厝，日地上爱睡起一间板仔厝，沙地上掉地起一间红砖厝。风开子咧吹，草厝过乡天；风开子咧吹，茶板山过地；风开子咧吹，村厝定在地。